我的思维是理科生的思维，因为我本质上最开始就是理科生，所以文科生那种以描述为主的方法，在我这种人看来就是有点理不清。因为按照理科生的思维方式，任何问题都是可以得出答案来的。如果这种东西是可行的，那么它就会有可行的方案出来；如果它是不可行的，你至少能够证明它是不可行的。如果一个体系总是解决不了，既不能证明它是可行，又不能证明它是不可行的，那就说你的框架有问题。例如，你不应该把地球看成宇宙的中心，如果把太阳看成是宇宙的中心的话，那么过去托勒密体系解决不了问题就能解决了。如果把燃数这个概念去掉，过去燃数说解决不了问题就能解决了。理科生一般来说比文科生更讲逻辑。大体上是这样的，如果你论证有一个链条的话，从第一步开始推到第5步，假如第5步出现一个错误，然后你还要一直推到第15步的话，那么你就可以按说的话就可以一刀砍断，第5步以后的详细推论全都是错的。马克思和其他很多人都犯了这样的毛病，但是文科生一般是不讲逻辑的，他只看内容。如果以后内容很丰富哈，他完全不管任何中学数学、中学几何中学生都会做的事情，后面的东西无论写多好，中间有一个小错误，中间以后部分都会全部砍掉。文科生一般没有这个意思，他觉得写的漂亮就要通通留下来，这就是文科充满混乱的一个原因。所以有理科背景来殖民一下文科，其实是一件好事。但是理科生思路也有他的问题，就是他提出了一个像纲标准的东西，但是这个纲标本质像奥卡姆剃刀那样是纯否定性的，也就是说被他砍掉的东西，就是从那个错误点以后形成的所有推论，全都是应该砍掉的。但是他允许那一部分没有砍掉那一部分，留下了个巨大的空间，他的看法就不一定是正确的。也就是说，他是在否定的地方是正确的，肯定的地方呢，那就不一定是正确。铁的证据和逻辑，也就是我经常说的逻辑和经验两者可以砍掉无数虚假的论述，但是它并不能够在逻辑和经验允许的这一个已经被清理出来这个空间内，确定哪些是一定是正确的，或者是一定是错误的。在这个空间之内，你实际上使用的仍然是科学家的大部分工作，但是在外行人士和一般知道分子眼中，却认为跟真理没有什么区别的所谓的工作假设。包括达尔文演化论，包括燃数说，包括爱因斯坦的理论和量子力学在内的绝大部分这些科学理论，科学家所做的绝大部分工作，在内行人看来都是梯子，就是在上述逻辑和经验允许的范围之内可能存在，而跟逻辑和已知证据没有明显矛盾的假说。这些假说在科普作家和一般读者、一般老百姓心目中就变得跟真理没有什么区别，那是绝对正确。但是实际上，对于科学家来说，只是达到某个目的所必须使用的工具，而且它跟其他的工具不是互斥的。比如说，我上2楼有一个比较短的梯子，上3楼有一个比较长的梯子，然后外行人就说你怎么同时用这2个梯子，你是不是自相矛盾？但是对于上楼的人来说，这样的问题才是白痴一样的问题。既然我有时候上2楼，有时候上3楼，我为什么不能同时用2个梯子？这2个梯子又不是2个你是我或者敌对政党，会要达到一个才行。但是其实牛顿的物理学和爱因斯坦的物理学就是这样的，看上去他们的假设是根本不一样的，时空是绝对还是不是绝对的，这个说法是根本不同的。但是实际上你在运用比较简单的物理问题的时候，你用牛顿力学需要的运算步骤比较简单，那你当然就要用牛顿力学了。在另外一些，比如说涉及太阳和时空弯曲的问题上，用爱因斯坦理论就比较精确。像爱丁顿所做的那一次著名的日光实验就是那样的，那时候牛顿力学就显得相对不精确，那时候你就必须用更精确的东西，就像你在实验室要用游标卡尺，但是在厨房就根本没有必要，因为厨房不用那个精确。但是这不等于说你在厨房用的工具就是错误的、晃动的或者是荒谬的，因为这些东西全都是工作假设，工作假设全都是工具性的东西。但是用到外行人手里面以后，往往会变成那种解释成为真理只有一个，有了这个就不能没有那一个，其实这是完全错误的。达尔文的学说和其他很多学说都被读者简单化了，然后读者首先理解成这样，然后竖一个稻草人，然后再宣布赞成我的攻击。其实他们所反对的根本不是达尔文本人的意思，赞成也没有赞成到点子上，绝大部分出自于读者
思维简单化，把复杂问题简单化的固有倾向，而不是作者本身意思。